手迪子去年十月在首尔发生跌倒意外，搞到嘴唇爆裂淤肿，上排牙齿重几乎撞甩晒，面临毁容，迪子要花100万修补牙齿，幸获韩国整容医院协助，除了免费帮重修牙齿之外，原来迪子重悄悄做埋整容手术。迪子接受苹果电话访问承认，今年3月13日系韩国接受三项整容手术，包括自体脂肪移植面部轮廓塑形、自体软骨鼻塑形、削颧骨。迪子坦言，预定一年后先可以完全消肿，其实比我想象中毛痛、指细头几个礼拜伤口等消肿时好辛苦。同埋地电视或网上见到地人都整到好似混血儿，我都有讲笑话，连结我整完无似混血儿，戏咪失败左，我都无想太无同样，金阿妈无认得我，所以我只系微调。整完返香港后，最初迪子卯话毕朋友之，好多人都无觉整做，后来我先同地讲，大家觉得整得自然地种好。沈帆当日毁容情况，迪子不时忍无住喊，最后写作新歌美哉鼓励自己，那件事必我深刻体会，在以貌取人谈商业社会好难生存，所以我有感而发写作那首歌，无想必自己活戏悲伤面，不如化悲痛为力量，自己人生自己才是导演。所以迪子同韩国医院多次接触及沟通后，决定由意外、毁容、整容手术、康复期间过程制作成新歌美哉 MV。 精选余文细晒于果 http://fb.com/appledial。 耶特余文乐陪你走遍全球追星，即刻于果 FB 专页。